操作安全。正锐卧室带锯分段压料的独特人性化设计，可以同时锯切不同厚度的2块材料，实现一机两用的功能，节省人工、时间和成本，达到高速高效的目的。输送带采用液压马达作为传动，运行平稳、恒定，传送力强，确保工件平整光滑。辅助式反料系统，省时、省力，大幅度节省操作人员体力。液压式锯条张紧自动补偿系统，保证锯条时刻处于最佳张紧状态，延长锯条使用寿命。